嗨，今天姐又翻出一盒泥，这个是之前玩过的了，放的时间久了，泥都有点融化了，粘的超级粘手了。看着粘盒子的程度，真的是比狗皮膏药还粘啊！今天姐姐想给它改造下，在改造之前，先来最后一波解压声吧。作为一盒大花泥，真的是任何时刻都保持这么解压敬业啊！接着拿来气气泡。今天我发现有几瓶气气泡都直接变成水了，还剩这几瓶能出泡沫的，我就要霍霍了吧。就是这个生锈齿轮声有点烦人啊，应该是泡沫快没有了，勉强挤完吧，然后直接上手霍霍吧。这个霍霍的过程超舒服诶，像踩在云朵上一样，但就是这泡沫太白了，显得我的手跟炭一样黑。哼哼，算了，我忍了。最后混出这团云朵泥来了，搓起来手感巨给呀，但是这个状态还不够。接着拿来继续泡，二次加入泡沫，这和泡沫是不是顺畅多了？上爪爪，再来一波熔粘混合。混合到最后，泥已经没怎么有弹性了，变成一个超大的面包了。然后拿个小盘子摆好位置，撒点珍珠做装饰，拿去阳台通风处，等待变冰山泥就好了。那小可爱们，你们玩过的老泥通常都是怎么处理的呢？嗨，最近天热了，好多小可爱留言说买的泥都融化了。这不，姐姐前几天买的牛头胶就彻底融化了，都变成水了。好不容易省下雪糕钱买的泥。Hello， 最近在玩起泡胶的过程中，发现好多小可爱留言的一些问题，那今天就统一来说一下玩起泡胶的小技巧吧。随便拿一盒起泡胶为例，有的小卖部卖的起泡胶刚拿出来的时候手感偏硬，拉伸起来不太好拉伸。那这个时候通常最简单的办法就是拿热水浸泡一下，等到泥变软之后然后再玩。但是有的时候因为泥本身的材料特性，就算热水浸泡之后也还是很难拉。那这个时候就可以挤一点牙膏，牙膏可以软化泥，让泥变得柔软有粘性，而且加了牙膏之后的起泡胶起泡效果也会超棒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起泡胶不粘桌子和容器，也就是通常我们说的飞胶。那这种情况就教大家一个超实用的小技巧，当当，就是这个神器无纺布的胶布，通常用来包扎或者是膏药贴上面的那层。先来剪一个小正方形，贴到桌子的中间位置。如果怕粘桌子，可以事先粘一层透明胶带，然后再来起个泡试试。可以发现现在的起泡过程就超级顺畅了，再也不用担心飞胶的情况了。起泡胶死死的粘在桌子上了，这个神奇的起泡贴有没有超惊喜呢？有了这个起泡贴，再也不用因为起泡胶飞胶而抓狂了。好了，起泡之后再来看看起泡胶，
真的是只粘起泡贴，连桌子都不沾呢。那小可爱们，你们在玩泥的过程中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吗？超级蓬松柔软，感觉有点棉花泥的样子。牙膏真的是个好东西呀，除了不能刷白牙，干其他的都挺厉害的嘛。才玩一会儿就变大这么多了，强烈建议小可爱们回去试试哟。喜欢别忘了点赞关注。嗨，今天姐姐无意翻出了3盒起泡胶，放了大概有1个多月了，不知道还能起泡不？绿色的是自制的起泡胶，剩下的2盒应该是小卖部买的。自制起泡胶 PK 小卖部起泡胶，谁更厉害呢？先来测试这盒绿色的起泡胶吧。可以看到粘性特别强啊，这款泥自带音效，捏起来声音超解压的。先来起个泡试试吧。起泡胶紧紧地粘在桌子上，轻轻一拉就拉起来了，有牛头拉面胶的质感。如果没有记错的话，这个应该是很久之前用牙膏和洗面奶改造废弃泥得到的起泡胶啦。捏起来的声音清脆悦耳，搓起来吧唧吧唧的声音像极了牛头拉面胶。起泡1次之后就变大了这么多。这盒葡萄紫色的泥搓起来手感比较硬，准确的来说应该是比较有弹性，闻起来有一股比例吹波胶的油气味。刚开始拉伸不太好拉伸，可能是放置的时间久了，搓起来的声音干脆响亮。再来起个泡试试吧。这个拉伸起来的手感比较像液态玻璃，有液态玻璃的拉丝质感，就是弹性稍微有点不足，一不小心就拉断了。没关系啊，再来一次。拉的时候注意慢慢来就好了。玩了一会儿之后就已经变色了，这个捏起来的声音像极了液态玻璃。起泡1次之后就是这么多了。这盒起泡胶应该是之前买的了，没有玩过的，颜色挺有活力的，说起来手感有点湿，但是很柔软，应该是添加水变雪之后的果酱起泡胶，有一点点飞胶的情况，估计是泥有水的原因。拉伸的过程注意一下，慢慢来拉伸就好了。拉伸一会儿之后，颜色就变成淡淡的奶油色了，泥也变得超柔软了，有点类似黄油泥的手感。再来装到盒子里看看现在的大小。3份起泡胶全部试玩完了，你们觉得哪款起泡胶起泡效果最好呢？评论区留言告诉我。Hello， 昨天有粉丝留言说让我录一期非泥改造起泡胶的教程，这是我用牙膏、洗面奶改造的，可以看到这款
呢？